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郑杰明。今天我想给大家分析一下最近发生的一个非常神秘的事情，就是美国有27个州的居民先后收到从中国寄来的神秘包裹，包裹里面装的是什么呢？是种子，还有这个，有些包裹带有这个不明的土壤。现在除了美国收到了这种神秘的包裹，英国也有几百个人收到了这样的包裹啊。而且收到这些包裹的都是中共敌对的国家或者是西方大国，你比如说台湾、加拿大、德国、澳大利亚还有新西兰。现在美国的农业专家怀疑这些包裹带有这种生化的这种病毒，比如说炭疽或者是这些种子，是一种入侵物种的种子，会给这个美国的农业带来生态灾难。现在美国政府已经提醒收到这种包裹的这些公民，一旦收到要报告美国农业部，对于这些包裹，一般以为就是习近平对美国、台湾和西方的新一波朝鲜战。但是我认为呢，习近平他不至于愚蠢到这种程度。他愚蠢的这种程度，这么智障的话，他是不可能混到中共总书记这个位置上的。因为中共红朝，他跟这个中国历史上传统的这些王朝还不一样。王朝这个接班纯粹靠血统，子承父业。那么中共他的权力交接，他还是有一定的竞争性的，而且这种竞争性往往是很强的，是一系列明争暗斗的结果啊。他不像王朝，王朝他那个权力交接竞争性很少啊，或者你是长子，一般长子一般就是太子，你是长子这皇位也基本上就是你的了啊，或者皇帝喜欢谁啊，比如说满清他立一个秘密的一个立储，一封压箱底的密信藏在大殿的某个地方，一旦他遭遇不测或者暴病身亡啊，他那封信里面指定的接班人，指定谁哪个儿子接班谁就接班。但中共他跟他是没有一定的明文的这种程序规则，它都是布朗运动，是明争暗斗的结果啊，明争暗斗的结果。那么要通过一番明争暗斗得到总书记这个位置，智障是不可能的啊。习近平他虽然治国无能，但他抓权有数，他往上爬也很有一套，你还不能小看了他啊。因此我不相信习近平会有这么愚蠢，
会顶风作案，这个时候对美国和西方和台湾进行新一波的这种朝鲜战的攻击。我更相信的这一大批的神秘种子和土壤的包裹是习近平的政敌打击习近平的伎俩。怎么打击？就是借美国和西方之手打击习近平的伎俩，就是激怒美国和西方国家进一步的围堵中共，提升美国和西方对中共国的敌意，对习近平政权施加更大的压力，目的在于搞垮习近平。现在因为这个中共故意对西方世界释放这个新冠瘟疫，还有因为习近平在香港问题上的倒行逆施强行推出这个港版国安法导致的美国与对中共国的政策大转向，由互利合作大幅的转向的对抗。那么在这个节骨眼上，向美国新一波释放这种神秘种子和土壤包裹，这种疑似朝鲜战生态攻击的新一波动作，很显然就会进一步的激怒美国和西方。这是为什么啊？我刚才说了，这很可能是习近平的政敌放出来的，因为习近平他再愚蠢还不会愚蠢到这个顶风作案，是吧？如果是这个习近平的政敌采取了这种做法，这也是美国对中共政策大幅转向的必然结果，因为美国施压的结果必然的导致了中共内部矛盾的加剧，并且必然会引发中共的内爆。现在中共内部各派系对习近平是相当的仇恨的因为随着美国的施压对香港的脱钩制裁，他们在香港的利益的既得利益是受到严重的威胁香港作为一个国际港口和金融中心的这种中转洗钱的作用大幅的丧失这导致了他们的既得利益严重受损那么应对这个可能性的这个非常可能而且可能性越来越大的这个中共高层派系的反扑，习近平是先下手为强于7月17日通过直属国务院的中国银行保险监管委员会对这个肖建华明天系的九家企业一锅端一举这个接管了这个明天系的所有金融企业，等于是没收了，因为肖建华是中共权贵资产阶级最大的白手套他的这个明天系的产业涉及的中共多位高层的巨额财产，习近平全面接管明天系，
就等于是一举没收了邓小平、江泽民、曾庆红、李鹏、贾庆林、温家宝、王震多个红色权贵家族的家产，啊，其引发的这种仇恨呢，可想而知。据说现在这个北戴河会议前夕是山雨欲来，这个党内，除了这个胡锦涛现在态度还比较模糊以外，其他高层都已经形成了这个倒席的共识，一致反对这个习近平的现行路线，那么习近平他先下手为强的用意，就是从经济上截断，把这个江泽民对付，把江泽民、胡锦涛对付异议人士、民运人士、反对派人士的手法用于党内斗争，就是经济上截断，只要断了你的财路，也等于去了你的势，解除了你的能量，你就没有能量进行这个暗杀政变，的种种阴谋活动，他先下手为强，解除明天系，收割明天系，恰恰反映了目前党内斗争的白热化，那么习近平，除了这个，全面接管明天系，在此之前呢，也已经收割了海航，全面接管了海航，还有这个在两年前全面，接管了这个邓小平女婿吴晓辉的安邦集团，用意也在于此，就是减除这个高层政敌的能量，把这个政变、暗杀等不测之变防范于萌芽当中，唯有这样，唯有这个经济上釜底抽薪，他才能够坐稳毛泽东恶势的位置，现在习近平已经把这个党政军特勤系统的权力高度集中于他的一身，他的这么经济上的大收割、经济上截断，当然就引发了这个更大的仇恨，会导致中共党内斗争进一步的升级，也因此，由此可以看到，美国的施压，美国对中共国的施加压力，带来了这种巨大的效应，现在特朗普为了他的连任，为了扭转他连任的选情，时间已经很紧，那么他要力挽狂澜，一个是要拿出这个实锤的证据，证明这个新冠瘟疫是中共生化武器的蓄意泄露，要最大限度的追责中共，中共研制生化武器并且故意泄露到美国和西方，它是战争行为，以此为理由对中共实行极限施压，还有就是趁热打铁，把中共拉下马，推翻中共政权，一举解除中共的这个世界的头号威胁，对美国的头号威胁，
只要他把中共拉下马，那么他的这个功绩啊，就像里根把苏联共产党拉下马一样，瓦解苏联一样，他就与里根齐名了。那么他就是一个促成了历史大转折的总统，啊，他打掉中共以后，能够成全一个对美国友好的中国的新政权上台，那么他不仅能够一举扭转选情，成功连任，而且他的功绩。可以与里根相提并论的，特朗普他手上的牌现在很多，他继续施压的牌，一是强拆中共在南海非法修建的人工军事化岛礁，把它给炸了，第二是动用美国国家的技术力量推翻中共的防火墙，第三是对中共高层，就是追随习近平的高层官员实施个人制裁，冻结其在美国的财产，制裁他的家人，足以引发，这样一来足以引发习家军内部的离心离德，足以催生出这个中共党内倒习的内爆，一旦倒习的内爆发生，无人可以控制它的发展程度和力度和以及带来的这种震撼性的效应和连锁反应。我相信一旦习近平当局崩溃啊，足以引发中共政权的垮台。好的，谢谢大家，我们下期节目再见。